竟然不是闪现，可恶啊！闪现，我操，竟然还不交闪现，可恶啊！那你就没交闪现的这个机会了，哈哈。难不成你还能是金身？你好。好好好，好你个红夫人，好好好。这袁杰还想追我？哦，谢，他到我前面了，完了，那我是不是要输了？别，我下来我直接云门。你们两个总不至于一个都救不下来吧？那太夸张了啊！嘿，嘿，太夸张了！以为救不下来吧？我操！你先给你一棍，云门，行云流水，不愧是死人君，他怎么来搞我了？我的天呐，飞轮，扔狂步，躲刀技，躲刀技，呜，好帅，死人君，怎么说？砸满，呜，好帅，帅死了！哈哈，没想到吧，猫女，还是我更胜一筹啊！哈哈，哈哈，猫女，还是我老弟更……是你。啊！就凭你这还想挂地下室？哈哈，就这点程度吗，守夜人？真的有这种必要吗，守夜人桑？哎呦，这个隐士特别有玩邦邦的潜质啊！我的天呐！什么人啊？啊！哈哈，这个鱼女也特别有玩邦邦的潜质啊！哎，你这是要干嘛呀？小提琴桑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他喵了个咪的，把我从大门搬到小门过来！你，好好好。我操，你可真狠心呐，真该死啊！OK 啊，OK，平均8秒减2%，可以，你可真是个好人，小提琴家。终于要点开了，终于，终于。点开了啊！跑啊！牛仔，怎么有这么多牛仔呀？三牛仔朝拜昆虫图。我很好奇，昆虫这把修了多少牛仔，没有修了多少？6%，10%，418%。我操！竟然还有张狂！我操！我张狂就这么被心理学家废了，高手心理学家，竟然还会废张狂！我的天哪，还会战术流应激，真的是太强了，心理学家！哇哦，这个牛仔一定是阿茶教的，不然怎么可能这么拉稀呢？你好，不是，这牛仔真的是来搞笑的吗？我的天，你是来搞笑的吗？牛仔，你真的是跟阿茶学的牛仔吧？我的天呐！哇哦，牛仔，你真的是跟阿茶学的吧？有点搞笑啊。哦，聂西，你再这样我可要不客气了，我警告你不要过来啊，聂西。
我警告你啊！我警告你！我警告你，聂西！我警告你！我警告你，聂西！去死吧！我直接开蹲，这是我对一个帮帮玩家的相信。他们人呢？厉不厉害，你空哥？哎，先知你的鸟！你真该死啊，先知！不是，老铁，律师大哥就靠你了。你马基已经压好了，你是我们全队的希望啊！哎，你别秒救啊！哎，哎，别开，别开，别开！哎，哇哦！别鸡巴焦虑了，我操！我他妈不太没什么的，你他妈给我惹的，我都他妈开始焦虑起来了。又是下一个节目还没到，这说明咱们的节目比较下路。我操！你不要再说了，你要再说我他妈也要起鸡皮疙瘩。但是你配的音啊！我操！我怎么说了？我觉得很尬，要不要给一给？你怎么不给？我操！